那么另一半李大哥还会有什么新奇的做法呢？从左到右，这个劲儿为什么要特别特别小？因为我们不能一下子把它敲扁了，因为这样子呢，一容易碎掉，第二个呢，筋道不好。对，要慢慢的捶打它。慢慢的。另外，我们现在敲出一个长长方形来以后呢，我们把它拽个方向。啊，这样有什么好处呢？纹理有一个交错，鱼柄呢就不容易碎掉。第二个呢，它吃起来呢会更有劲道。鱼锤面的关键在于用力均衡，反复锤打，直到鱼蓉变成约两毫米厚的鱼饼。下锅汆熟后切成条状，面条造型初见成果。就在我们认为该下锅煮面的时候，李大哥又拿出五彩缤纷的配菜。他说这些可不是用来煮面的，那又会是什么做法呢？我们现在就炒鱼锤面。啊，这个鱼锤面是炒面呐、啊、是炒出来的。对，它既是一个我们鱼做的鱼面、但是它其实更是一道菜。放点榨菜，榨菜，再放点莴笋、笋丝、胡萝卜，还有鱼面。每个地方的这个春节餐桌上都会有一两道家常小炒。对，加入黄酒、盐、胡椒粉调味，用水淀粉勾芡收汁，最后再加入一勺猪油增香。好嘞，出锅。哎呦，这也太香了，大哥。哎，你可以先尝一下。那您给我挑一筷子。哎呦，这鱼面太筋道了，关键的它还有那个鱼的鲜味儿，里面混合了这些菜的那种清香的味道。春节有这么一道小炒，非常之有特色啊。春节餐桌上充满了家乡味觉记忆和象征长长久久的面条，被宁波人用海鲜做成了吃鱼不见鱼，吃面不是面的高深境界。